欢迎收看股市中原，我是蔡中原。在近期啊，这个因为外资去做这个休假的情况，所以说呢，指数的部分呢是比较量缩的。那今天的成交量呢，甚至更低了，只有600亿哦。那这种低量的情况之下，你一定要特别去留意，有非常非常非常多的个股，在这个时期会相当的黏盘，会相当的黏盘，甚至呢表现的空间，包含了像这个所谓的全值股，甚至外资比例比较重的个股，这个表现的空间都会非常的压抑，甚至盘跌，甚至震荡，震荡盘跌，都非常有可能。所以呢，我们不断的在节目当中叮咛跟提醒大家，包括像我们家族朋友，我们说呢，兵不在多，贵在精，意思就是告诉大家，我们说呢，我们集中操作，这个时期里头最忌讳什么事情，都是你知道吗？这个时期呀、最忌讳的操作是什么？就是三心二意。最忌讳的就是三心二意。好，你建立欣喜，你看到每一次涨停，你手上都要有，都想要有；或者是你看到什么个股在涨，你都想要追；或者是你看到什么个股涨，你都想要买。最忌讳就是这个动作，因为呢，如果你在这个时间里头，你做了这样子类似的动作，回过头来发现呢，你手上的股票越来越多，卡住的越来越多，黏住的越来越多，赔钱的越来越多，你越赚不到钱，那会非常非常可惜哦。蔡老师说呢，这个时期里头最适合的操作是一心一意，绝对不是三心二意，也绝对不是建立欣喜。这个时期里头最重要的操作就是一心一意，你专心做好一档个股，一档重点股，一档有把握的股票，一档能够赚钱的股票就够了，就够了。那蔡老师呢？这段时间不断的叮咛大家，也不断的提醒各位，我们是时机跟价值。投资们有没有发现到最近哦，盘面上虽然成交量只有600亿，甚至700多亿，但是呢，你千万不要以为这个时间里头没有赚钱的标的哦，有能够去赚到钱的标的，而且呢还非常确认，而且呢还很轻松的能够赚得到钱。你只要你领先市场，提前的规划，提前的布局，卡位做布局的动作，时间会是你最好的朋友。时间一拉长，股价涨上去如预期的同时，你就发现到呢很轻松，重压下好离手。买定了之后就等时间，而且呢这个时间还是我们能够掌握跟确认的一个时间跟重点。什么意思啊？蔡老师其实提示暗示，不管是明示暗示都非常非常清楚，很多很多的投资者都清楚的知道蔡老师在谈什么。尤其上个礼拜蔡老师还送资料给你，送关键报告给你，里头提到的重点股，邵老师说过的，农历年前我们规划三档重点股，第一档是中裕，第二档重点股，请你一定要跟上。然后呢，跟你谈了三个多礼拜，告诉各位重点、重点、重点。所谓的跟你谈这么长的一段时间，就是告诉大家这一档个股非同小可，它非常的重要。然后呢，不断的暗示，罕见疾病谁的纯度最高？会不会只有中裕在涨？中裕呢，只有中裕是孤儿药罕见疾病。难道只有中裕它是罕见疾病的概念股吗？绝对不是。然后呢，蔡老师说复制中裕绝对不是随便乱讲，复制中裕强涨的模式绝对不是乱讲。中裕呢，在新贵的时候呢，大概100块钱啊，涨到300块钱，成交价115，涨到了303，第一天最低点146，涨到了303，它涨了将近快3倍。115的成交价涨到了303，涨了将近快3倍。然后呢，第二档生技股的新股票呢，叫做明基一。明基一的成交价呢，多少？48块钱。第一天蔡老师说过了，这档个股你不要追，你千万不要追。他做医材的，没有什么爆点。股价已经略为高估，千万你不要去追。但是呢，蔡老师要各位投资者去了解的重点是，这档个股带给各位的启示在哪里？投资者你知道吗？带给各位的启示是它的挂牌价，挂牌价多少？
48块钱上柜，48块钱上柜，第一天多少？第一天130块钱。这个告诉各位什么事情？48，第一天变成了130。如果你48块钱买进，好成交，你抽中了一张48块钱，收盘价130块钱，你卖掉，2.7倍。它不是27%，不是2.7%哦，它是270%。48卖130，这个告诉各位什么事情？告诉各位第二个启示：新股的 IPO 的热度。所以呢，我们在前几天不断的提醒哦，48块钱成交，它涨了将近快3倍。中裕115块钱成交，它涨到303。涨了接近快3倍，请问，关键来喽，最重要的关键来喽，请问下一档生技的新股票是谁？下一档生技的新股票是谁？他能不能成功的模式做复制？他能不能做复制？你要去思考这个方向。蔡老师呢，今天有非常大的名势，已经相当大的名势。在最近期，盘面上最重要的观盘重点在哪里？台股指数呢，虽然站回去月线，但是量能不够，加上 K 线形成流星走势哦，指数上攻的空间一定被压抑哦，因为量不够，你全指股一定表现不佳，所以呢，指数呢往上攻击的力道一定相对弱。那季线低档方扬，还是有利于中长期多方的一个走势。飞电的族群轮动的非常的快，像钢铁啦，欧盟对中国课反倾销税，股价出现低档的转强。但是呢，这个是属于什么？属于短暂利多的消息影响，续航力不够了。如果你问蔡老师的续航力够不够，蔡老师认为续航力不够，有待观察。那欧盟公布对太阳能反规避调查的初判，茂迪、新日光、裕金、中美金等21家都过关。太极顶金没过关，请问太极今天股价表现是如何？打到快跌停。那么对国内的大部分的太阳能业者来说，视为利多。但是因为太阳能的族群里头，最近期出现动能降温的现象。为什么动能会降温？为什么？因为量不够啊。而且呢，太阳能大部分都累积了比较大的一个涨幅了。累积了比较大的一个涨幅，好，从我们10月份就跟他们叮咛了，它是一个趋势的转变，像这个中美金、茂迪，这都累积了1倍以上的涨幅。绿能有没有？8块钱到25，这不是3倍了吗？裕金10块钱到33块钱，这不是3倍了吗？累积比较大的涨幅，包含了像这个。好像这个生阳科也是一样，所以呢，累积比较大的涨幅，最近这几天有出现动能降温。动能降温的原因是因为成交量不够，市场人气的低迷，再加上内资主导，但是呢，内资哦追价的意愿都怕的，缩缩的啦 ，QQ 啊，所以呢，短线上你会发现很黏，所以我们预计呢，太阳能短线上还有区间震荡的可能，但是呢，请你注意。最值得留意的是什么？最近期的 IPO 股，因为套利的空间大，市场的资金做进驻，大家都跑去抽签了。投资你知道吗？最近成交量的萎缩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呢 IPO 的吸金，像你看到像这个今天挂牌的天冲哦，还有呢12月28号挂牌的。这个 F3 钛啊，还有呢12月29号挂牌的这个易奇，1月6号挂牌的高野哦，高野是做这个饭店的，那1月6号挂牌的这个明玉，还有1月7号挂牌的这个科茂，还有呢1月7号挂牌的这个大中好等等，好大中母公司是谁？这个茂达。那么其中缩时摄影的叫做易奇。超额认购1388倍，创下了
创下了今年超额认购倍数最高的记录。这个告诉各位什么事情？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关盘的现象。可是呢，大部分的投资者都没有感觉，大部分都没有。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关盘的现象，代表资金的流向、筹码的变化，代表很多的资金聚焦的重心。这个就是能够解释为什么这档个股蔡老师说过的这档没什么，他只不过做手术灯、手术台，占了他营收 52%。所以呢，你千万不要追。但是为什么他成交48可以涨到130？成交48可以涨到130，你千万不要追到这里啊！千万不要做这种很奇怪的动作。你如果不了解公司内涵的价值哦，你就会这个操作的过程当中，你就会常常受伤，你会常常赚不到钱，甚至你会常常抱不住。你唯有真正了解一家公司的内涵，你才能够真正的抱得住。你不了解这家公司做什么，它的价值在哪里，你真的抱不住啊！短线上的震荡，你很容易，好的股票被洗出场，不好的股票你会一直保留住，就会形成所谓的处置效果。然后呢，就会形成什么？形成一个这个赔的都赔多，赚你都赚一点点，那非常可惜。所以蔡老师再一次的叮咛大家，我们提醒大家去思考一个重点，最值得留意最近期 IPO 的股票，因为套利，这家公司超额认购了1388倍，但是蔡老师认为这档个股哦，股价的吸引力对蔡老师而言不够大，蔡老师没什么太大的兴趣。但是呢，为什么他会超额认购这么大的倍数？为什么？因为有价差啊，他申购价79块钱嘛，申购价79块钱嘛。那目前盘面上的一个价格是多少？我们来看7402，129啊，有价差，价差50块钱，抽到一张赚5万，可能5万呢、啊，但是蔡老师预估可能差不多4万左右，抽到一张。好，赚大概4万到4万5，所以很多人去抽签。但是最重要的是，蔡老师要各位同仁去了解的重点 ，IPO 是整个资金聚焦的重点，没有错。但是呢，你要去找有价值的、有爆发力的，你千万不要去找像那个，像这个，比如说今天挂牌的2740的天冲啊，今天挂牌的天冲。天冲做什么的？做餐厅的料理的。爆发力在哪里？他都快100块钱了，那请问王品呢？王品呢？85°C 呢？他的爆发力在哪里？不够强啊！所以呢，我们跟他们提到，我们说呢，我们要的是什么？我们要的除了 IPO 的热度之外，你要去找寻的是类似这个 IPO 再一次的大涨，有爆发力的那个才能够真正大赚。那请问最近期里头哪一档个股有爆发力？再来，你再去思考第二个重点。蔡老师提到了中裕有符合 BTD， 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提到了我们说呢，生技股新股挂牌，中裕，好，4147的中裕，后来紧接着是明基一，中裕呢新贵的时候100块钱涨到了303，挂牌第一天146涨到303，它涨了这个将近快3倍。然后呢，明基一第二档新股生技挂牌的新兵叫做明基一，这档个股成交价48块钱，第一天收盘价130，它涨了2.7倍。请问，下一档？请问，下一档生技股挂牌是哪一档股票？你去思考这个重点，你就知道蔡老师跟你谈的一个方向。所以呢，等一下我们休息一下哦，蔡老师呢下个单元继续来跟你谈生老病死的商机。
哪些公司你一定要趁早的卡位跟布局。那我们休息一下，好，待会再回来。是有无限可能，现在申请还有数位机上盒免费优惠哦，数位超 easy， 生活更 happy。好，圣诞大赏哦，今天是耶诞夜，也是平安夜，同时明天是圣诞节。那赵老师呢，带给各位一个独家专属和一个特别的活动，三档重点股呢，我们要去力拼100%的绩效获利的空间，绩效获这个绩效获利空间的机会。那只要你这个掌握住这个活动。那么其中呢，服务不满意无条件的加引汇集，好，再加上最重要的关键，带各位去掌握住关键的重压重点股，力拼100%获利空间的机会，把握住电话的一个拨通。春江水暖鸭先知，股市多空皆有兆，筹码盘算真名图，宗旨教化机中显，圆满圆圆股中情，动如先机在其中。筹码大师蔡老师，让您立于不败之地，稳中求胜，让您稳稳当当赚大钱。速拨轮源服务专线02-2321-9933，02-2321-9933。理财新革命，投资新思维，改变就从现在开始。选对团队，轮源投顾为您精准掌握投资新脉动，选择轮源，让您财富轮源。线02-2321-9933，02-2321-9933。春江水暖鸭先知，股市多空皆有兆，筹码盘算真名图，宗旨教化机中显，圆满圆圆股中情，动如先机在其中。筹码大师蔡老师，让您立于不败之地，稳中求胜，让您稳稳当当赚大钱。速拨轮源服务专线02-2321-9933，02-2321-9933。投资自己潜力无穷，现在订阅理财周刊，一年52期，限时加送8期，总共60期，只要8188。详情请洽订购专线02-2392-6680，02-2392-6680，或上李州网站查询。头痛，请用5分钟；嘴齿痛，请用气痛5分钟。5分钟，好。好，回到现场。生老病死的商机是未来的一个大方向，每个人都会有，有生有老有病有死哦，这个是每个人都会遇到的一个重点。所以呢，这个部分一定是一个大的趋势，全世界都在做，不管是中国大陆也急起直追，不然像美国、欧洲，好，不然像我们台湾，相关的政策不断的做一个推出，不然像这个所谓的长照法啦。好，所谓的罕病法啦，好，所谓的相关的一些这个法案的部分，陆陆续一直在做一个激励跟推出，好，新药的一个制定啊等等。那在最近期，蔡老师认为盘面上最重要的观盘重点，好，除了好量能不够的关系，太阳能、好钢铁是短线上利多的一个影响，最值得注意的就是在IPO 股的套利，因为呢，它锁了非常多的资金，锁了将近快300亿的资金在什么，在这些 IPO 的股票身上，而且最近也没有几只啊，居然锁了这个100多亿到300多亿，那当然也跟这个近期的量能不足也有一定的关系哦。好，今天的量600多亿，当然也跟这个 IPO 吸金有关系。那我们再从这个地方里头再去思考，再去了解这个现象哦，非常的关键跟重要。今天挂牌的天冲。好，蔡老师不是要你去追它，不是要你去买它，不是，而是要你去思考，最近期 IPO 有很多公司呢吸了非常多的资金，像12月份的三泰，还有12月29号的易奇，1月6号的高野，1月6号的明誉，1月7号的科茂，1月7号的大中，好等等。那其中呢，易奇创下了一个记录，什么记录？今年以来吸金最大的记录，它超额认购了1388倍，所以呢，你的中签率就非常的低哦，只有0.4个百分点，是今年超额认购倍数最高的一个记录。这个告诉各位 ，IPO 的股票
IPO 的股票热度很高。那如果 IPO 的股票热度很高，请问有爆发力的 IPO 的新股票是谁？你要去思考的这个问题。第二个问题，这个现象说明 IPO 的市场理由是盘面上最重要的关盘重点，有没有？蔡老师告诉大家，我们车票上面直接写，这个盘面上最重要的关盘重点是什么？就是 IPO 市场。所以呢，我们同时要特别去留意什么？特别去留意什么？下一档生技股是中裕，中裕之后是明基一，明基一之后的生技股有可能是焦点中的焦点。所以呢，我们告诉大家，你再去思考一个方向：中裕之后的挂牌，11月23号中裕挂牌之后呢，12月16号明基一挂牌，请问下一档生技股挂牌的是这个是谁？下一档生技股挂牌的是谁？你就知道蔡老师跟你谈的重点了。你就知道为什么？如果你知道答案的话，你就知道为什么？为什么？蔡老师跟你谈了3个礼拜。如果你知道答案的话，你就会清楚的知道为什么？为什么？蔡老师要你领先市场。蔡老师要你提前的布局。蔡老师要各位差1个礼拜、差2个礼拜、差3个礼拜，差异性很大。差异性非常非常的大。BTD， 这个是中裕啊。全世界呢，目前能够符合有 BTD 的这个新药的这个药品很少，甚至有的是重复申请。到2015年11月为止哦，统计只有录取率是30%。台湾有两药，台湾的两药，其中一药就是中裕。那中裕呢，也符合什么？罕病、罕见疾病。中裕研发的 TMB355 的一个部分获得比尔盖茨基金会的一个补助，同时呢，这个拿到了美国顾问药的许可，同时呢，进入了3期，同时也是我们这个另一个台湾之光，所以呢，中裕能够强涨，这个是农历年前规划的第一档重点股，150块钱，蔡老师邀请各位，而且公开的操作、公开的验证、公开的提示，邀请大家跟着我们同步的做掌握。150块钱我们买进，当天我们就告诉大家，请你跟上来，好，请你跟紧，请你把握住机会，请你把握住赚钱的时机。然后呢，蔡老师也没有遮掩，就直接告诉大家，第一天他挂牌，我们第一天站在买方，第一天我们站在买方，我们就重压，重压的是因为我们要专心操作一档股票的一个重点股。后来150块钱涨到200，200再做加码，200块钱再做加码，涨到214，涨到235，涨到258，涨到280，看到281.5，看到303，涨了一倍，涨了一倍，成交价115，涨了接近快3倍。所以呢，中裕的强涨告诉大家，股东结构的扎实，新药的想象的空间跟爆发力，还有小鹰概念股，还有总统牌的光环，还有呢，国发会、行政院开发基金、润泰集团、营业良，股东结构充满安定。那请问有没有一档个股能够复制像中裕一样的一个标股的机会？绝对有嘛！成功的模式能不能做复制？反复的行为可不可以把它养成习惯？好的习惯能不能决定我们一时或者是永远的命运？为什么蔡老师跟你谈了3个多礼拜，要各位同志们，请你投资罕见疾病？蔡老师也说过了，继中裕之后下一个重点罕见疾病。然后呢，告诉各位新药的研发的状况，告诉大家罕见疾病的商机，提醒大家整个市场上面的一个成长率的规模，台湾市场罕见疾病的开发的潜力。你准备好了吗？你若盛开蝴蝶自来，你若精彩天自安排。蔡老师呢，先做一个预告哦。农历年前三档规划的重点股，第一档中裕，第二档你应该会清楚的知道，第三档蔡老师预告12月底要开始布局，请你务必跟上，务必跟紧，把握住这样的一个波动。时间关系，我们预祝各位操作顺利，下次再会。本公司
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无限可能，现在申请还有数位机上盒免费优惠哦，数位超 easy， 生活更 happy。 好，圣诞大闪的一个特别活动哦，那么也祝福大家圣诞节哦，这个佳节愉快啊，佳节平安。那么今天赵老师呢准备了三档好重点股，帮各位同仁来做一个规划，重压布局，力拼100%好的一个获利绩效的机会。所以呢，是一个独家专属的活动哦，圣诞大赏是一个独家专属的活动。同时呢，如果你参与这个活动，服务不满意，无条件的加演会期。那邵老师也提醒跟叮咛，务必珍惜，把握住电话的拨通，跟上来脚步的一个机会，把握住电话的一个时机。春江水暖鸭先知，股市多空皆有兆。筹码盘算真名图，宗旨教化机中显，圆满圆圆股中情，动如先机在其中。筹码大师蔡老师，让您立于不败之地，稳中求胜，让您稳稳当当赚大钱。速拨轮源服务专线02-2321-9933，02-2321-9933。革命投资新思维，改变就从现在开始。选对团队，轮源投顾为您精准掌握投资新脉动。选择轮源，让您财富轮源。服务专线02-2321-9933，02-2321-9933。理财周刊与赢家日报是您最佳的理财商品，缺一不可。现在订阅一季理财周刊加赢家日报，只要9188。更多优惠专案，请立即拨打客服专线02-2392-6680，02-2392-6680。有啥人比你较重要？半醉半清醒，再会啦，心爱的无缘的人。歌声若响，风吹风吹，街后空笑梦，落雨声。哇，这么多好听的歌，江辉放麦啊！怀念的江辉，初过都无啊，今夜来处理去。以后想要听。